被范二称呼为马爷爷的老车夫面朝陈平安开诚布公地说：我叫马志，是范家亲客之一，我是一名金丹境的剑修，但是天赋不高，杀力不强，哪怕对上同境的福家供奉楚阳，一样不是他的对手。这次我马志是受家主所托，但是家主又是受灰尘药铺郑先生所托，要我来陪陈公子试剑。陈平安一听到郑先生，就知道这应该是郑大风的酬劳报答之一，便在这座小院第二次拱手抱拳。老人笑着点头：先不急，我就住在小院厢房，今天陈公子先好好休息，可以多逛逛桂花岛，否则明天开始试剑，陈公子就未必有这样的闲暇时光了。老人走向一间侧屋，关上门后笑道：如果郑大先生不是开玩笑，那么这回范家桂花岛的待客之道有点夸张啊。那个少年武夫当真扛得住？我马志在金丹同辈剑修之中再不济事，好歹也是一名9境剑修啊。说到这儿，老人气腹之中掠出一把1尺有余的墨色飞剑，他现世之后开始萦绕老人缓缓飞旋，剑气浓厚，拖曳出一条条黑色流萤，满是森寒剑气，盛夏时分的暑气瞬间点滴不存。陈平安住在面对院门的正屋，关上门后，这才小心翼翼打开当初郑大风丢在门口的包袱，有一本还带着新鲜墨香的书籍，刊印精良，书名为《剑术正经》，极有可能是郑大风通过范家的人脉关系，找了家信得过的书房，由他亲自刊印成册。仅是映入眼帘的书名4字，极见功力，实在无法跟吊儿郎当的郑大风联系在一起。这本剑术正经之外，还有一只不起眼的棉布小钱袋，掂量了一下，钱币数量不多，10数颗。陈平安误以为是小数钱或者古语钱，结果打开一看，吓得陈平安赶紧捂住钱袋子，竟是一袋子能让古语钱喊大爷的金晶铜钱。金晶铜钱何等珍贵，陈平安无比清楚。落魄山在内几座山头是怎么到手的呀？就是一枚枚金晶铜钱轻飘飘丢出去的结果。陈平安甚至没有清点数目，没有辨认金晶铜钱的种类，是供养钱、迎春钱、压胜钱，还是三者皆有？陈平安二话不说，直接收入方寸物15之中。最后只剩下一块玉牌和一封信。玉牌没有任何篆刻雕饰，就只是方方正正的简单玉牌，但是质地细腻，摸上去如同世间最好的绸缎质感，一看就是很好的老东西。到底有多好，以陈平安目前的眼力瞧不出。陈平安打开信封，信上笔记果真与剑术正经的书名相同，必然是郑大风的亲笔手书。信上几件事说的简明扼要，这部剑经道不高，但已是武学的顶点，所载剑术全是返璞归真的招式，很适合陈平安这种一根筋的人来研习苦修。15颗金晶铜钱是偿还5文钱。至于那块玉牌，郑大风在信上只说了3个字：咫尺物。除此之外便再没有任何介绍，渊源来历呀，如何使用，只字不提。但哪怕只有这3个字，分量就已足够了。少年崔禅当初远游大隋，这位大理国师随身携带，也就是一件咫尺物啊。信的末尾，郑大风说马志陪他试剑是3笔买卖的一点小彩头，是为了让陈平安更好适应剑气长城对一名纯粹武夫的无形压胜。所以这金丹剑修马志啊，到时候会祭出本命飞剑，既是指点剑术，也能教会陈平安如何对敌一位中武境剑修。聊到这件事儿，郑大风变得有些不吝笔墨，还加了几句类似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的道理，
但是陈平安哪怕只是拿着信看着那些文字，就能想象郑大风写信之时满脸贼兮兮的贱笑。陈平安心知肚明，是郑大风听说了自己的3境魔力，所以没打算让自己在4境上舒服。估计这会儿郑大风在灰尘药铺正偷着乐，一想到他陈平安要在桂花岛上吃尽苦头，那家伙接起来一定喝凉水都像是在喝酒否则老剑修不会让陈平安今天就逛完桂花岛。郑大风挖的这个坑，陈平安不得不跳。收好剑经以及玉牌，直尺物一样可以放入方寸物。陈平安没来由想起了神告宗贺小良，他的方寸物直尺物内材较多，可谓琳琅满目。但是想起这位第一印象原本极好的道姑仙子，陈平安现在他心头唯有浓重的阴霾。陈平安吐出一口浊气，出门去游历桂花岛。从山顶望下去，渡船尚未起航，山脚还有诸多炼器士在陆续登船。收起视线，陈平安平视向远方，三面皆是海水无垠的壮丽景象，让人心旷神怡，置身其中倍感渺小。陈平安记起一事，关于最强2字。竹楼崔姓老人说他的3境是天底下最强3境，不是保平州那之后郑大风在闲谈之中提起此事，也说李二曾是底子最为雄厚的最强9境武夫，只不过如今跻身第10境，陈平安猜测李二暂时应该失去了最强2字。陈平安眺望远方，听崔禅说这座浩然天下极大，有5湖4海9大洲，保平州、巨芦州、皑州、婆娑州和金甲州等等，如众星拱月，围住那座最大的中土神州。而中土神州又有数个大王朝，大黎唯有吞并半座保平州，版图才能与他们媲美。陈平安忍不住去想一个问题，传说中的5到11境武神，天底下存在吗？少年崔禅当时嘿嘿一笑，没有给出答案。金甲州，一处灵气稀薄到了极点的古战场废墟，一座座生前高达数十丈、数百丈的巨大神像全部坍塌倒地，无一幸免，绵延开去，如同一条支离破碎的山脉。此地就成了一州炼器士的天然禁地，经常有一阵阵毫无征兆的罡风席卷天地，对于地仙金丹之下的中5境炼器士而言，无异于刀锋削骨。在一座最为巍峨雄壮的倒地残破佛像处，几乎倒地之前是拈花而笑的佛陀神像，在轰然倒地之时，胳膊齐肩而断，整条手臂横在大地之上。佛陀手指所捻花朵早已粉碎，5指也只剩下3指，其中翘起一指指向天空，仅是一指就高达10数丈。可想而知，这尊神像在完好无损的情况下是何等高大。有一位赤脚的白衣少女站在手指上，双眼紧闭，双手掐诀，迎风而立。少女面容普通，就像市井房间随处可见的一位小姑娘。有罡风袭来，如潮水撞向这根佛像手指和屹立于指尖的少女。少女没有睁开眼眸，只是嘴唇微动，以金甲州某地方言轻声道：开。罡风一分作二，如同被人当众劈开，从佛像手指两侧呼啸而过，唯有丝丝缕缕的漏网之鱼成功拂过少女脸颊，瞬间在她脸上割裂出一条条血槽。但是刹那之间，少女容颜就恢复如初。风吹过少女，带走兰花香。